我是默默，一名在湖南的也门留学生，深厚的故乡文化底蕴，独特的风土人情，猪肉石头，诱人的湘菜美食，都是我爱上这里的理由。跟着我打卡多彩湖南，感受相当精彩。在湖南浏阳小河乡，有一个叫雨林坝的地方，据说那里的水流近看是扇子，远看是雨林。今天我就带你们一起去看看。哇，这水很凉快啊，玩一下吧。住在小河乡的村民大部分是客家人，今天我们也来感受一下客家文化。老师好，可以介绍一下客家山歌吗？可以，我们客家山歌呢是从唐代开始就有，到现在有1000多年的历史了。以前呢，我们祖祖辈辈啊都是用这个客家山歌来交流这个情感的啊，就是用这个客家山歌在这个田间地头这样唱。其实我也刚刚过来的时候看到你们很开心的唱歌，我也觉得挺开心的，我也想参与一下。可以啊，你可以教我几句话吗？描述我们这个小河的，世外原乡美小河。世外原乡啊，美小河。世外原乡美小河啊，美丽的小河嘛。好，老师你到中间来，我们一起唱。好，谢谢。世外人乡美小河，一个山东人来呀，外子乡。好，谢谢。